到听听，对，就一样一直做发景这样子。那我是新竹人，那目前是在民生综合医院附设护理站工作。然后目前任职于旺旺集团里面的旺家贸易股份有限公司，然后担任业务的工作。我叫玉哲，我是100年在玉智毕业的。对，我目前是任职于桃园家福中心的社工。那我从事的业务是少保的业务。大家好，我是志宏，是转调回来国安乡公所担任人事人员的部分。那时候就是大3升大4那年有去少福会那边实习，然后实习完了之后，就是因为想说，就是希望之后毕业后的待遇就是1个月有4万块，所以就是那时候在参加那个校外社团，后来就是那个社团现在有在学校就是成立叫重庆社，对，那时候的社团学长就是有告诉我说，就是工作叫法警，然后是司法特考的，然后可以去考考看这样子。走这条路其实是一个因缘际会的桥梁所以我比较有兴趣的其实是人际沟通，就是跟别人互动，然后这是一个我的从小就比较有兴趣的地方。因为巧合之下我来到医院，医院遇到了我们学校的学姐，开始了我在民生医院的工作。就是参加系学会这个活动，然后想说，其实认识人群跟聊天其实还蛮有趣的，所以才会想说从事业务这个工作。社政系其实偏向比较理论性的嘛，比较理论的方面。那我自己是比较偏爱实务啦，所以我还是毕业之后我还是想要走社工这一块。对，那就想说，那我是要朝哪一方面来走？那其实我自己也是上网找很多资料，或是比如说我想去某个基金会，那我就去上网找他们基金会的理念，或是他们服务的内涵是什么。当初会想要，其实一开始公务员并不在我的生涯规划的选项之一，就是因为我那时候想说先考上研究所，那之后考上研究所之后再做规划这样子。但是因为在研究所读的时候，觉得说，我对社工这块领域其实感觉还蛮有兴趣的，所以那时候有在无意间看到报纸上，就是说以后学校社工师会就是员额会大增这样，所以我就燃起了说我想要考社工师这一个职业，这样这一个考试算是考试这样子。所以那时候其实，在读研究所的就学期间的时候，就已经有陆陆续续在修课跟准备考试。大4那年就是先去那个报名那个补习班，对，就是其实那补习班就是还蛮推荐，就是高点，因为那时候就是因为有老师就是有推荐，然后那时候就是大4下课了之后，我们就会搭那个补习班的游览车，然后到台北那边上。然后那时候学长还有说，因为学长是考上的，他是在桃园地检署那边当法警。那时候他就说，你如果要考上的话，就是一天，我那时候就是跟问学长说，我一天要写几题申论题才够。他说一天写10到14题就差不多考上这样子。所以那时候后面之后就有这样。当初进来的话，其实准备可能就是准备在跟医院的主管面试的时候，有准备一下，就是他会问到一些有关于对于这方面工作的类别，你有没有兴趣或是有没有了解，还有我的特质。那刚好其实因为就是我的特质是比较活泼的，那社工这工作其实是比较需要外向主动的，太被动对于个案或是其他方面的工作都不会是这么适合啦。所以人际沟通有良好的技巧，对于这工作是有帮助。在选择这份工作之前恰巧其实份工作性质与这一份的工作性质有关，然后呢有重复到，所以在主管面试的时候呢，我就可以提供他有关的相关讯息，然后增加我的录取几率，然后再附上一些诚恳的信，就 OK 了。如果是以工作来说的话，那时候我准备，其实我觉得个人之力还蛮重要的，因为像大学的时候，如果你有参加社团，或是参加比如说系学会，或是你有在外面实习，那或者是包含一些志工的经验的话，我觉得有一些比如说证书或者是一些相关可以佐证你的经历、学经历的部分，我觉得自己都要妥善的保存。准备研究所的部分的话，其实我算是有点我原本是社会系嘛，那后来考研究所的部分是考犯罪所，就
就是专门研究犯罪人啊，或是一些预防犯罪啊，或是已经犯罪，那要怎么去矫正他们这样子。所以那时候在准备的时候，其实那科目其实基本上犯罪所就比较少，在国内的话只有3家大学有犯罪学研究所，那所以它的考科可能就比较冷门，所以就变成说好险就是社政系它其实它的考科其实社政系都有开课，就是包含社会学研究法跟犯罪学，所以基本上我们就有一些底子了。那所以去跟其他学校没有学过这些科目的学生来的话，相对而言的话，竞争可能我们的那个熟悉度就会比较高了。系上有安排我们机会去做实习以外，就是觉得在大1到大4这4年，我们可以选择比较服务性质的社团，因为像学姐那时候重新社还没有在校内成立，那时候学姐就找那个比如说外面的什么之前有接触过大园那边的育幼园，还有比如说巴德成长教育院，然后还有仁爱之家，就是服务老人，就是借由在各个服务的过程中，就是寻找自己比较喜欢或是比较有兴趣的一个服务对象。可能给自己一个目标，我们决定要考试考公职。那我们开始规划之后，我们开始读书相关的，准备相关学科，然后开始看书。原则上肯定2年或3年考不上，那我们就可能要考虑第2个备案。所以我们在选择职场的时候，你有第1个备案，当然能够跟随着我们兴趣选到第1份工作，喜欢的工作是最好的。那如果真的不行，我们要2、3、4，因为在工作上面临到各种状况的时候，你最需要的就是解决方法啊。因为像我是社工，我们需要的就是发现问题，找到问题之后解决它，然后最后击吐它。所以你一定要有很多备案。万丈高楼平地起，英雄不怕出身低。所以呢，要了解未来公司的发展性，然后我们当然可以先上网查询，然后或者是跟人互相询问，然后我们先确定公司的工作性质，然后如果之后要跳槽的话，可以转换公司但不换性质，然后同一个产业努力，然后会有复利效果。意思就是说，如果我现在在食品业做，我现在在旺旺，那我之后如果要跳到易美，如果其他外商公司，我还在同一个产业，如果换公司，那我薪水就会往上涨，因为我之前累积的经验会变成我后来那个薪水成长。从大2下到大3这段时间其实还蛮重要的，因为假设说你1年级如果真的不知道清楚的话，2年级如果都在玩社团或者系学会的话，那大2到大3这学期，我觉得自己可以有一些算是自己的人生规划吧。毕竟剩2年，那假设说你如果到大4来准备，我觉得还有点太晚了，所以我觉得还蛮建议说，在大3上学期就开始来准备说，如果说你要考试，或者是你要升学，或者是你要就业部分，我觉得可以开始整理自己的一些东西跟脉络。那我自己是大3的时候，我觉得我对青少年辅导这一块比较有兴趣，所以我自己在实习的时候就会选择青少年相关单位，包含我研究所说实习，我都选青少年的矫正单位去做实习的单位。所以我觉得，如果你自己有方向了，那我觉得你就是专心的往那个方向。应该是说学校其实就是有规划相当就是多元性的，比如说就是像法律类的也有，然后像社工方面的也有，然后像就是社会学理论方面的也有，还有像人资啊、劳力这些都有，或是说就是我们以后想要考那个社会学方面研究所，所以可能学弟妹在选课的时候可以找自己比较有兴趣的。英文能力是非常重要的。所以这个应该没有什么好说，就是要加强自身的英文的能力。当然有很多方式，你可能会去补习，但我觉得最好的方式其实是加强在英文这个部分，你要加强自己的能力，最好就是单字智慧。智慧是一个很重点，你一定要累积至少有自身你要累积至少1000个智慧。如果你要跟外国人有良好的沟通，你本身至少要有1000个智慧。我觉得学习有分2部分，一个是基本上就是课程的学习，那固然是最重要。那2来就是因为社政系这边应该是有规划一个实习的课程，我觉得实习对于如果说你要成为一个助人工作者或者社工人员来说，我觉得是还蛮重要的一环。我觉得学校的部分的话，就是分2个部分啊。第一个部分的话，学校的部分课业上的话，当然还是要就是该修课都要修完嘛。那上课的话，就是基本上考试那些都还是要应对准备这样子。然后第2部分的话，就是非课程的方面，像
社团啊，或是一些在学校资源上的利用，像我自己本身是有加入社团，然后我觉得在社团上面是学到就是在课堂上学不到的东西。开始走出行业别的同学呢，也不要灰心，在任何的时候转换跑道都是一种经验吸收。任何时候呢，不要想太多，努力之后经验是别人拿不走的，不要只看眼前的利益，中间的过程才是最大的收获。